台东的地上18发生规模6.8大地震，气象局是研判讲6.8这个才是地震的主震。气象局今日嘛表示，地震尾对观测地震尾对昨半暝啊到早起10点，剩5摆尔，明显在收煞，看起来地震尾应该得要结束啊。 18地震规模6.8地震过后，外界有人怀疑讲是地上断层引起。中央气象局地震中心表示，对19到大，除了观测关底被积的地震尾豆豆减少，推测已经到尾段，嘛维持这个大地震不是地上断层引起的手法。我们在地质构造上面往这个地表下来看，震央或者主要震央群的位置，确实就不是，尤其是 规模比较大的地震哈，确实不是发生在这个池上断层的断层面上。气象局表示，根据统计，主震头前的地震有73届，地震尾到20早起9点挂规模4.3。自主震前有几啊波地震的高峰，到主震后就豆豆转和。密集的地震尾应该要结束啊，但是有学者认为，这个大地震有牵动的效应。全台已经知影有36条的断层，其中台北的沙卡断层上互人烦恼。这种老旧房子啊，大概有几十万栋。 好，这我们叫做围绕的建筑物，就是那这个围绕建筑物，其实它就不堪一击，就是了。尤其像今天这种地震的规模6.4，不要6.8，它这种围绕房子很多就会倒塌，就是了。 戴文山表示，因为这条断层是大台北唯一一条活动的断层，人口多，要地灾就要先预防。不过气象局表示，山卡断层是假断层，随时拢会丢裂，危险性较低。因认为100栋内未有活动，免受过烦恼。记者陈亚不离开台北采访报道。